肖战、任敏上演师徒虐恋。众所周知，仙侠题材十有九虐，这部《玉骨遥》也不例外，讲述了空桑皇太子石影与赤足郡主朱颜的爱恨情仇。男主石影被预言会死在18岁之前遇到的女子手上，于是他选择成为九嶷山少司命，立誓终生不娶妻，侍奉神明。而一位名叫朱颜的女孩闯进了他的生活，热情似火，充满朝气，与他性格截然不同。在相处的过程中，石影逐渐动了真心，明知道自己会死在他手里，舍不得远离。《玉骨遥》虽然是一部仙侠剧，但是在滤镜上下手还是很轻的。光看预告片，观众不光被肖战的演技所征服，更沉迷于他真实的颜值，脸上几乎没有什么妆容，连嘴角的痣都看得清楚。换个打光角度，还能隐隐看到他的胡子清茶。不得不说，肖战这皮肤太细腻了，这么近的镜头里，脸上白皙光滑，连个痘痘闭口都没有，一整个羡慕住了。不过肖战毕竟也30岁了，正脸镜头鼻翼两边还是会有淡淡的法令纹，时不时也出现黑眼圈也正常，这种自然的状态完全不会影响他诠释角色，反而会增添一份真实感。能脱离滤镜直面自己的颜值太难得了，就连曾经的古装美男李易峰在镜霜城里也没扛住迷之滤镜，本身妆发就偏成熟，表情还是历经沧桑的感觉，偏偏打着柔光滤镜，眼角嘴唇都成粉紫色了，整个人看起来充满了违和感，没少遭到网友调侃。其实对于演员来说，能把角色诠释到位才是最重要的，脸上的每一处瑕疵都能体现一个人的阅历和气质，过度使用美颜反而适得其反，颜值大打折扣不说，还分分钟让观众出戏。眼下《玉骨遥》也发布了不少片花剧照，也有网传将在暑期档播出，没准很快就要与观众见面了，相信肖战能带给观众全新的体验。那么你期待这部剧吗？